大家好，我是派大星的哥哥派大大大大星。那么今天我来到地球的目的非常的简单，就是摧毁它。草草碰啥碎啥，哇，太爽了！石头掉下去了。这是地球的边界吗？嗯。哇，这是证明了一个观点，地球它是方的。你就乱说吧，我一看你就是传说中的派基拉。啥玩意？这个称呼感觉也还可以啊。不、哦，我似乎听见了这高楼里面的惨叫声。但是它就是破坏吧？哎，等会儿，没人呢，我就很纳闷啊，为什么我摧毁的每一栋房子它都是实心的呢？啊，打地洞住哦，那真的是。好，再是这边，哇哇哇！你看我在跳一下，哇，泰山压顶，一屁股坐烂了。嘿，坐这个房子，哇，再是这里，哎，这个绿色什么东西啊？发电箱，你知道我为什么要破坏的这么彻底吗？你连树都要破坏。请看右上角，它到了100%我才能过关，说明我要把这里夷为平地，一尘不染。嗯，这不就跟奥特曼一样吗？啥玩意？那不是还有个奥特曼吗？我这纯怪兽好吗？楼房都是玩具。会，我坐，我再坐。哎，哥哥，你右边那排是什么东西？哦，我差点忘了啊，我还有四个技能呢。你比如说这个拳击啊，拳击，这不是头顶吗，大哥？我也发现了。我再等一下，这个可能因为手太短啊、用头代替一下，是吧？哇，你这叫头拳击！哎呦，我能不能打爆？哇，这爆好！啊，炸了！我的娘耶！里面装满了油。等会儿，我是这个，哇，人有三级嘛！来啊，这怪兽也不例外嘛！拉坨，我拉拉坨钻石，还是白色的？等会儿，好值钱呐！忽红忽白。它要炸了，你们！哎呀，钻石炸了！再拉一坨的珍珠，大哥，我是回收石的，能不能给我一点哈？你是人鱼公主吗？等一下，哇！不愧是海里的红色的钻石，哇！这是珍珠，我能拉这么多东西？哈啊！你们被钻石炸死了哈，这赚了行不行啊？再来这边，哇哦，又是一颗，哇，这是几颗啦？我就想问一下，哈。超大！我是不是为地球做了贡献的？并没有，最后炸了，哥哥。并没有人买得起，哇！可不可以让我留一点碎片？又是一颗卵，啊，在这里，灰！哇，天哪，连屎都这么值钱，不得了了！怪不得要破坏地球，还是排排楼，直接打炸，嘿，再拉。我拉，我的妈呀，拉上瘾了，没办法。哎，哥哥，那你最后一个是可以打枪吗？最后一个啊，我第三个都没事，这喷火，这真的是喷火吗？我试看。哎呦，好真实啊！真是的，妈呀，野火烧不尽呐，春风吹又生，感觉这火我让你们生。哦，我从地球那头打到了这头，呀，这地球好方。喊他，再到这里来，哟。一路烧到底，哎，是这把枪啊！嗯，哇，你从哪儿掏出来的？这是个号吧？你吹吹看。哎，你还真别说，挺像。我已经摧毁了一半了，你再逗我这么快？这有武器就是不一样。你看这，我再射一炮，我再射。哎，你看我上膛啊，我还是转着上膛。哎呀，挺花式的。哎，这浓烟盖住了我的脸。那等会儿我再试试看啊，这里，砰！哎。看见了吧？看见了，你看看这地球，骚不骚气？感觉要去流浪了，真是。哦，真的吗？你看这样。哎，我也觉得的。行星发射机准备啊！再是这里，把这些树都给铲平。还有一棵，还有一棵。来，我们火烧大树。哇，太帅了！立刻就着啊！哎，这是哪个小区？来，我们坐它啊，坐小区。哇，不是这些浪费电的，大白天开什么灯呢？嘿，看我把你们坐灭。太帅了！哎，再是这里，我一喷，什么都没了。哥哥，我还是喜欢喷钻石。喷钻石是吗？嗯。如你所愿，行吗？喷，喷一坨，再来。怎么只是珍珠了呢？它贬值了吗？难道？我再来一次。哦，有钻石了，有钻石了。哎，但我觉得你这个不是很好瞄准呢。屁股瞄准就完事了，还有瞄准吗？范围性攻击。你看这，哇！过去了，你看这拉的，我的天！一波接一波，一坨接一坨，呀，还拉个绿钻石，哇，忽绿忽红，我的天哪，红配绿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人家是要炸了，真是！炸呀，那个珍珠，不，滚远了还不炸我？果真什么都没炸到，只能用头了，我跟你说。哎，这个珍珠就在他旁边炸啊，被我顶碎了啊，没有关系啊，再到这边来，嘿，我这，哇，还有紫色，这么多拉的吗？我的天哪，我再拉，一直拉。哦，天！哎，
我发现前面还有个住宅区，到那边去。哇，那我们喷一头火吧。那边是啥？核电站吗？真的假的？行星推进器。等着啊，我来了。哎，还不喷？这，炸了，炸了，炸炸了！我仿佛听见了警报。嘿，拉警报有啥用呢？哎呀，我石头弹飞了，我的天哪！再到这边来，哇哦，一颗钻石把这里给引爆，蹦！你倒是蹦了。核电站到了，我天哪！我能不能跳进去？光波啊，肯定是实心的呀！来，一枪把它崩了，不揪。不可能是实心的吧？我不信。怎么你们打炸呢？再来一枪！哇，炸了！它炸了！哎呦，这个威力好大！哦，我的天！寸草不生，什么都没了。啊，再来一发。这就是一个宇宙型爆炸。再来。哇，这还有停车场啊！点燃火星。哎呦，哎，这边还有海。哦，就一小角角海是吗？那你拉点屎进去吧，我感觉它不能循环。哎呦，你这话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喽。嗯，我拉屎是给它施肥吗？哎，它这个海平面根本埋不过我的屎啊，这怎么办呢？就表面炸一炸都不可以把鱼炸出来。啊、这是神奇了喂！算了，再来这边这个停车场哇，踩一踩。爆竹声中一岁除啊，我天，噼里啪啦的，我还剩5%，什么情况？在哪里啊？我就知道吧。我要一点一滴的把它们破坏了，就这片这几棵树吧。你知道吗？这个灯也算的啊，别看它小，还是算一口，行吧？那你等一下找不到了，我的天，我感觉全部被破坏光了。怎么可能？我觉得还有，你看，发现一颗灯，烧了它。嘿，碰一下应该炸了啊。那边还有3棵树被我发现了。哦，看看这个城市，看一下地上的天坑。哎，你看，什么都没了，哇！大家都移居到地下去了，流浪吧，好吧，哦，再过那么2500年，还有一栋楼房，哦，想必难民应该在这里面吧。流浪也没用，有你这么个派基拉，真是根本就上不来。请叫我派大星，什么派基拉？那边还有房子，快去，真的是，快去，请标准一点。哎呀，我还能加速跑的呀，我真是神奇了呀！到这里来，呜呼，对，1%，哦哦。最后一点，一个灯。Congratulations！ 哇呼！我们有啥好开心的？大陆都被你破坏了，值得移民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先到这边，如果大家喜欢我视频，那就点关注、点赞或者分享之类的哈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